刹车及时就撞了上去，然后导致这个列车头往后还有四节车厢这个出轨，让其他的乘客全部被安全转移。现在呢，铁道部门呢正在调来了这个专门抢险的这个列车，用这个大型的这个吊臂开始这个清理这些受损的这个机头以及这个车厢，以及能够希望尽快恢复这个。27号晚到29号，广西北部、中部降下中到大雨，局部地区出现大暴雨和强对流天气。持续降雨造成交柳线1568公里加261米处线路路线发生坍塌落石。29号早上4:30，襄樊开车及12位车辆颠覆，3-4位车辆脱轨，事故造成4名旅客死亡。目前所有伤员已经送往当地医院救治。事故发生后，南宁铁路局迅速启动事故应急预案，5:02开出救援列车，将分批把列车上所有的1500多名旅客转送到柳州火车站妥善分流安置。南宁铁路局和柳州市有关负责人已经赶到柳州火车站，安排旅。